欢迎大家来到米高地门大本营，我是 Michael。热血硬派郭夫君外传热血少女是一款由 WayForward 和亚克系统共同开发的横向卷轴动作游戏。游戏的第一代在2019年发售，而第二代就在2022年的12月1日发售。游戏是属于热血系列的外传作品，是1994年超级任天堂上面推出的动作游戏《新热血硬派郭夫们的挽歌》，正正就是属于热血少女的前传作品。今次热血少女游戏以美佐子和京子担任主角，展开了一段新的冒险故事。画面依然是像素的风格，但人物写起了二头身画风改以三头身的比例。而最新推出的热血少女二代，除了有繁体中文版之外，更加推出了一和二代的合辑，可谓相当之大玩。但如果单睇游戏入面的复古风格，就以为可以轻松去玩这款游戏，就可能会后悔莫及。很多人甚至觉得热血少女和热血硬派根本就只是挂个名，内容根本就是跟热血硬派完全无关。这样说，其实到底热血少女是一款怎样的游戏呢？讲以下内容之前，希望大家 subscribe 订阅我的频道，影片 like and share， 同埋记得按这个 long long。米高电玩大本营需要有你的支持。游戏角色采用了升级制，击杀越多的敌人就会升 level， 仲可以得到钱，可以商店那里买装备，提升角色的能力。热血少女一代和二代的招式动作都非常流畅，打击感都相当之不错。而在二代各方面都有所改进，例如大幅提升可以装备的物品，还新增了很多迷你的游戏和多种任务等等。另外还增加100个以上的版图和多达100多名的支援战斗助攻角色之外，还增加了新的可以游玩的角色，令到热血少女二成为一款更加成熟的动作游戏作品。钱对于这款游戏来说就可谓十分之重要，因为可以用来购买重要的装备。不过在热血少女一代那阵，一旦不幸战败的话，就会扣减金钱来作惩罚的。但在热血少女二代入面就增加了秘密基地这样东西，玩家如果不想战败之后被人扣钱的话，就可以揀秘密基地那里服务的。对于初期的玩家来说，这样做就更加容易可以凑到钱买装备，增强生存的能力。玩家更可以透过秘密基地更换队友和选择支援战斗的人物。我们以前都会玩过街机的动作游戏，最出名的例如《吞噬天地》、《Final Fight》、《双截龙》等等。虽然这些经典游戏难度都不低，但热血少女的难度绝对可以跟这些游戏匹敌的。首先敌人的攻击力都挺强，而且还会左右夹击，对于初期的玩家来说，普通拳脚根本就不能够两三下就能够解决的。如果遇到触角兽的话就更加得人惊，可以一招扣你几架血的。如果要跟这些密密麻麻的敌人硬拼的话，就肯定要有战死的心理准备。其实解决办法都相当之简单的，游戏主角某程度来说就是一班不良少年，所以执起杂物作为武器也都是很平常的，而且攻击力更加是相当之可观的，执起重型杂物更加可以剪压全场。所以一旦遇到大量的敌人的话，就不妨周围留意一下有没有物品可以善加利用。而游戏最难对付的就一定是 BOSS 战，每一个 BOSS 都有独特的攻击方式，而且还会有霸体，玩家可能要失败好几次，或者要花费更加多的时间才有机会获胜。由于热血少女对游戏的操作有相当之高的要求，如果你还是用 Switch 的根基手掣去玩的话，你就会发现根本连反应都来不及就被敌人打死了。我自己就用八位堂接收器插 Switch 出 Xbox One 的旧款手掣去玩，如果想支援新版的 Xbox 手掣的话，就只能够买八位堂二代，因为一代那阵我好早那阵就已经买了，所以就没办法了。不过八位堂接收器并不是一插即用的，这点厂方就讲得不是太清楚了。除了要在 Switch 的系统设定那里开启控制器选单的有线通讯选项，然后成功配对了之后，还要确定控制器的排列顺序是第一个，才能够正常进行游戏。所以如果嫌太麻烦又有闲钱的话，就买个 Pro 手掣或者副厂手掣之类。其实 Switch 的配件都相当之多的，我个人就比较偏向喜欢用美佐子，除了喜欢他硬朗的性格之外，他的招式也都是十分之好用的，而且故事对白呢都挺搞笑的，算是能够舒缓一下紧张的情绪。我米高就认为热血少女这款游戏操作系统各方面都做得不错，如果你爱好动作游戏又喜欢向高难度挑战的话，这款游戏应该挺适合阁下的口味的。玩家只要能够找到适合自己的战斗方式的话，就能够慢慢被折磨被围殴，从而在成长的沉浸感体验入面找到这款游戏的乐趣的。虽然很多玩家都会被这款游戏的外表蒙骗，但是这款游戏就确实值得慢慢地去细味的，诚意推荐喜欢玩传统动作游戏的玩家。今集就讲到这里，如果大家觉得这条片有用，记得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订阅我的频道，同埋记得按这个 long long， 以便一有新片系统就可以通知大家。下次再同大家分享更多游戏消息。最近どう？まあまあ、ドッジボールの大会があるから、こいつらを。